说个地方，说个地方。我想去火星。他妈说个能去的行吗？我想去厕所。说个地名，地方也行。我想去南极。你有病吧？说个能实现的行吗？一会儿火星，一会儿南极的。我想回老家。行，今天就带我玩你的老家，好吧？给我导，出发！你说要来的就这儿啊？对呀，景点呢？我以为你说你老家是孝感的，你要带我去。不说了吗？这就是我老家，这是我的母校。哥，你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嗯，我俩是同一个学校毕业的？是真的吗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怎么不记得？我们小学还是同班，我们都是3班的。哥，你别这样，你别这样。有没有我们的老师啊？这都是桃李满天下呀！老师估计也不希望有我这样的学生吧？一天搁那儿跟疯子一样。这都是等着接家长的孩子。现在放学生了，以前还不用这么排队呢，就一放学所有人都冲出来那种。他们一定很开心吧？一出来就会被家长接走，感觉。这也是3班的了。怎么办，家们？我想哭。在20多年前，我也是这儿的一员。那会儿你是站女生最后一排，我是站男生第1排。那我比他高，我家人们。最矮，他最高。这不都是我们小时候的东西吗？吃泡泡的啊，这个我超喜欢的。棉花糖，你看小时候吃的，还有什么冰袋啥的。还真是这么多年都没变，这包装都一样。你不想吃吗？那会儿我一天零花钱就1块钱，根本没钱买这些东西。那你就更应该弥补你童年的遗憾啊！不遗憾，那会儿都蹭别人吃的。熊老师还记得吗？嗯，记得。他女儿，就特别小一姑娘。前段时间我妈说她工作，我的印象里她还是那个小头钉呢。可能很多人对我们的印象也是这样的包。我每次我爸带我一出去，跟那些叔叔说他已经工作很多年了，那些叔叔们都就是你很难接受这件事儿，因为你对他的记忆只停留在那个时候了。我无法接受。时间都去哪儿了啊？这是那个湖，那个之前我跟我暗恋的男生之前我跟我暗恋的男生放学，好，不讲了，好吧？我给你介绍一个我发呆的绝好地点。我每次放学为什么我回家都特别晚，我妈总是怀疑我在哪儿逗留了。其实我真的没有去哪儿玩，我就是站在这个地方。你们看，是不是风景是最好的？小时候就看这个风景入迷，然后看到我妈到处找我。大家看到那个建筑没有？就是古色古香那个叫老年活动中心。我知道，里面一直非常的神秘。1楼是打麻将的，2楼它总是在蹦迪啊，没有错。我给大家揭秘一下，这个老年活动中心呢，1楼确实是给老年人打麻将的，对吧？2楼确实也是给老人们蹦迪的，我进去真在蹦迪，真的蹦迪。我就每次看上面因为有一次我姨姨婆来，我就想说她老去那儿干啥呢？外婆说哦，你姨婆喜欢去那儿跳舞。然后我一进去发现闪耀的灯球，然后一群老人在。我都没去过2楼，是不是在蹦迪？可时尚了。这里这个地方，哇，这个亭子，这个椅子啊，真的，一切都是原来的模样，只是我们变了而已。我在这上学5岁，然后上到10岁我就走了，我就转学到武汉去了。所以我跟国浩浅的，我们只有4年的同窗时间。看到这个供水管道就知道了。哇，有人在炒菜，好香哦！腾腾腾，听就这个声音。原来每天中午都是这声音。我跟我前女友经常就在这附近约会。哼。正好在我外婆家约会呗，小心我给逮着你。这里都是那个香樟树是吧？反正就是会掉果子这种。啊，这果子味儿可大了，然后我们就会把这个果子踩碎。你们知道这个凉亭久到什么时候吗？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刚出生的时候，我外婆天天在这个凉亭哄我睡觉，就久到这种时候了。还有这个水塔，每次看到这个水塔就知道家到了。哇，一到中午一股饭香，家家户户都在做饭，太香了。你幼儿园就这儿啊？我也在这儿读的幼儿园，大哥。我俩不是一届的啊？对，我想起来了，我跳了个大班，我俩不认识。这幼儿园后面啊，有一个长长的石头滑梯。你喜欢？我小时候天天搁那儿滑一次裤子破一次，滑一次裤子破一次，我妈就回去给我揍一顿，然后我天天挨揍，我妈就觉得我是欠打。你确实欠打。咱们先回酒店吧，好吧？饿了，咋样啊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对这个地方我也很熟悉呢？就是这个没有这个旅程没有给我任何惊喜啊！你能不能把自己带入游客呢？我怎么带入游客？我们爸爸老家都是一个地方。你想想，这酒店你住过吗？这是我们这儿最老牌的一个酒店，你看这旧的。请问这是梅子吗？这是啥？干嘛呀？这还有滩不明生物啊？这是血痕吗？我就问问。这都不满意？那我晚上带你去找个地儿抓小鸡、抓大鹅呀。我在家我也能抓。啊！我真的没，我就脱口而出的，大家不用当回事儿。我这说就是这样子。啊！我不能打自己。我那天看，就是我那天不是打自己，然后有个粉丝说我那么喜欢你，为什么要打自己？他们真心的心疼我。以后我不打我自己了。你们怎么不心疼我呢？因为你是被我打，就没必要心疼。对这趟旅程呢，晚上这个捉小鸡的活动，我觉得可以是取消。不是捉你的，我说你说去这里捉小鸡，你有病吧？就是晚上这个活动，我觉得可以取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晚上我们要一直待在酒店里。那吃啥呢？说到我们过年回去最爱吃3个字，说出来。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大家心里肯定都有那3个字，但是3个字可能不一样。啥开头的？每天放学之后，我们旁边只有一家那个。第一次口。我是华莱士，反正。现在我们就在酒店点外卖啊。咋了？
了？年轻人现在不都这样吗？你们出去不这样吗？出去玩1个小时，回酒店，睡完觉然后起来点外卖，然后晚上再出去吃宵夜，不就是这样一个流程吗？除了吃就是睡，真是猪啊！重点是现在有美团外卖神枪手的活动，你就看便不便宜就完事儿了。开点，华莱士来一份蜜汁手扒鸡，然后你的 disco 也给你点好吧？必胜客、豪克莱、古茗、舒逸、烧仙草、杨国福，你看吧，基本都是6折起。我们可以多囤外卖券，就假如说万一我们过了这个活动期，我们用券就还能享受这个优惠价。就这个券它是 OK 的，然后如果这个券过期，它是自动退的，而且我本人还给大家准备了5元的粉丝专属优惠券，上美团外卖搜200，可以在优惠券的基础上再减5元。中午要点饭的，晚上要点外卖的，还等啥呀？直接开点啊！评论区领取啊，5块钱，不要白不要。旁边只有树上，知了在声声叫着夏天。嘎嘎一通吃，童年梦想小套餐呐！那家伙放学的美味呀！先整块披萨，哇，我还没吃过尊宝披萨呢，榴莲味超浓。还有小菠萝。家人们谁懂啊？华莱士这2个粉儿，加热我都不能想象多香啊！哇，童年在这一刻得到了满足，谁爽到了？是我。哇，就是这个味儿。一般我们武汉吃比较多绝味周黑鸭，我个人是更喜欢绝味一些，因为我个人不太喜欢特别甜口的。其实我慢慢长大能 get 到吃鸭脖的乐趣在哪里，一点一点啃，对，越啃越香。尤其是你追剧的时候，看那个反派整个正派，啪，然后第4口，第一口得个事，椰香咖喱鸡饭，它基本承载了我高3所有的记忆。有人说看我吃饭很香，刚好有人看我吃饭一点都不香。因为我知道剩的都是我吃。主要是这个汉堡，它那个酱和那几家味道都很不一样，那种带点奶香的酱，你快吃啊！不是，这是我吃剩的。别这样，哥别这样。我喜欢吃剩的，为啥呀？习惯。哎呀，吃完休息会儿吧，酒足饭饱。对你没那方面。开玩笑的，谁想碰你呀？我们这专门订标间，知道为啥不？以后我们旅游都是订标间了，再也没有大床房了。以后尽量两个房间。跟我呼吸同一个房间空气都不行是吧？对。行，我还受不了你呢！搞一下你的脚臭味有多好闻，你的呼噜声有多好听啊，多悦耳啊！你是贝多锅是不是？郭浩现在已经进入小睡状态了，我专门带上这个蓝牙音箱，一会儿呢，我就让郭浩知道他平常的呼噜声有多么可怕。先给你们欣赏一下啊，我这关着门呢。现在呢，我们要用这个蓝牙音箱假装我在打跟他一样的呼噜，看能不能给他吵醒。怎么比动静？谁家猪在吃饭呢？装啥呢？干啥？你觉得这是猪吃饭是吧？想不想吃猪食？啥意思？这是我录的你打哈欠的。狗屁！我骗你是狗！我不打鼾。你不打鼾！我不打。你疯了吗？你不打鼾！我他妈这是记录了！我给你听。那是因为前段时间我感冒，我鼻塞。不是你感冒，那是我去年录的。我不承认。你不承认是吧？我不承认。还有啥经验呢？吃猪食。咱又在找啥呀？试图找出我的黑历史。你这一堆黑历史，我在找你说梦话。我说梦话咋了？那我就直接学嘛。你学。王牛啊，这那个谁嘛，然后我就问谁呀、然后王牛就是那个好帅。那应该是看《苍兰诀》期间吧？那哪是你的呼噜吓人呢？我说梦话是要不会把你吵醒吧？你呼噜不吵醒，你天天吵醒我好吗？我说梦话能吵醒你啊？你还会扒拉我？没事。你想想看，你的那个呼噜